中国政府积极推进全民脱贫目标，交通运输高速发展的当儿，四川省凉山彝族自治州不少地处偏远的村落却还保留着落伍的慢火车，运行50多年始终履行着初衷任务，为当地的民众提供出行便利和外界建立沟通桥梁的同时，也承载着乡亲们脱贫致富的美好期盼。1970年开始，走过半个世纪，穿梭在中国四川省成都市和云南省昆明市之间。这列披着绿色铁皮的列车是凉山硕果仅存的慢火车，时速每小时32公里，相等于高铁的1/10。有的乘客说，它慢到你能清晰地看见树上的野果，以及在田间劳作的村民。慢火车没有空调，只有电风扇，火车票价最低2块人民币，大约1令吉25仙，30多年来不曾涨价。因为便宜，山里的农民都靠它运输农产品，在火车上除了乘客，还会有猪、鸡和羊一同展开旅程。而为了达到更高效益，有一半的车厢都卸下了桌椅，火车上还经常可听见这样的家常对话。我昨天去市场给你们了解了一下，西德的土豆1.1，辽宁的土豆1.3一斤。谢谢，不用谢，不用谢。高铁当道，时代不断进步。实际上，古老的火车已退出历史舞台，但绿皮慢火车在中国铁路客运中角色举足轻重。一些偏远地区依然有慢火车运行，它也是孩子们求学路上不可取代的重要交通工具。参加春运也已经超过40年。为了实现共同富裕，中国在消除贫困这事上脚步从未停歇。去年11月，中国官方宣布中国832个贫穷县全数清零，更已完成农村全面脱贫的目标。